真好，做人真正好吼。哎，第一次来个家算回来住呀。哎，好，回来住，应该是。罕见来个这所在啦吼。啊，唔知讲咱回来住的乡亲好朋友吼，做人真热情。哦，对着咱的小姐啦，还是咱的陪团当主吼，拢非常捧场，非常照顾。对，感谢您。啊，也唔敢有这的荣幸，来个这所在，跟现场来宾共同娱乐，也捧着咱天上星的福气吼。啊，在这所在给咱做参与，那么也跟咱精彩平安吼。我们做了非常的圆满，给咱安排在咱水果林啊歌唱的节目，以及咱的钢管辣妹秀，啊，给咱做演出。那讲拜拜摄像机，小水给咱安排水水的拢装真高水，啊，咱去菜脯羹啊，蒙加咸啦吼，哎，给咱安排小水，我看了拢是赞的，哎，对，按一个赞，对，按个赞，按两个赞，哦，按两个赞，赞又不见了，按个赞，一个赞，还两个一直赞，一直赞哦，哎，金姐嘞，你最近又好像比较瘦了哦，你看你这件衫一直连起，今天那边，今天那个无连起，进前可能我会穿一下哦，啊，你那个改嘞，嘿，我都无法多穿啊，我都无咧改，我拢无咧改哦，今天安尼刚穿有22.2，我唔知呢，毋捌量过，毋捌量过啊，啊，进前那个。当行业的时阵，你做啥嘛？自我放弃安尼啊？我嘛唔知呢。可能工作上的问题。对啦对啦。那时阵可能较无压力。是咁是安尼？迄阵时压力较大啦。安尼咧，迄时压力。哎，但是我你讲哦，我们台湾人跟美国人不一样。对。美国人压力大，他们就狂吃。哎呀哎呀。啊，你压力大的时候有狂吃吗？哎，有呢。而且我很爱吃甜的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哎，吃甜，那个甜甜的东西。再长胖的几率比较高，比较高，而且做爱啉饮料诶，饮料千万唔通。系啊，你拢无听到人迄个 FB 拢咧铺吗？对啊。迄一缸一杯甜的饮料吼，以后迄个什么，迄缸一个吼，讲伊中风的几率很高。哦，对对对。系啊，所以我拢啉迄个泡茶哇，老岁人无糖的。诶，啊我你像我饮出来的炸迄个柠檬醋出来啉。哦哦哦，还好咧，还一个养生的。对对对。啊，我都是小朋友，大家拢爱啉那手摇杯啦。奶茶啦，迄种诶哦，迄千万唔通，尽量会当解无三工啉一杯话紧，不要天天喝。有啦，我较减少啊。哦，较减少啊。所以才会瘦咯。哦，有咧控制着对啊，安尼吼，袂歹袂歹。啊，即摆体检来拄我好哦，不要再瘦了，瘦了就变不好看了。这样子刚刚好。好，刚才恁即摆即个时间哦，瘦无瘦面啦。哦，条面拢未瘦。对对，你跟我讲讲，我你要跟我讲话，我讲年轻的时候我的脸就是安尼胖肥胖肥。系啊。人讲女人呐，食到一个年纪面瘦了就歹看。就歹看。对啊。就无迄个富贵的感觉啊，对不对？来，啊，给咱带来一首好听歌，叫《醉人心》。来，接下来我们带来什么歌？好，继续安排歌曲《山野花》。哇，真真好，真好听歌曲。来，一首乔任的歌曲《山野花》来献给大家，谢谢。嘿，呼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Bye.
山野花，再次祝咱现场所有朋友，啊，参与在咱下半段庆会当中去，会当一年365天，无论逐天心情，会当哪过，啊，搁在哪轻松哦。我们大家当搭到探钱好时机，搭到探钱的好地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再见，拜拜。